Mirror 四子在 MV 中化身打工仔，上演一场职场残酷物语。Mirror 组歌曲第二辑《吃腐肉的英于昨日十月三十日推出，四成员陈卓妍 i a 柳应婷着邱士俊、Sally 及邱傲然 Tiger 以型格曲登场。 带来与过往 Mirror 作品截然不同的全新小组歌 M.V，他们更上演了一场职场残酷物语。再对上一次 Mirror 唱会中，主语 Stanley 及 t y e r 试过以乐队形式演出，结果玩上瘾，是他们找来陈雷为小组度身订造暗黑型格感的新歌《吃腐肉的鹰》。 与陈雷讨论歌曲主题的事，大家都很想以秃鹰吃腐肉这个自然生态对比些社会现象，透过歌词申诉释放愤怒。至于编曲，由于住一直恨有一首 Red Hot Chili Peppers 风格的作品提供的 reference 也是偏这种风格，所以不难发现。 吃腐肉的英中的鼓声，令歌曲渗着这种另类摇滚的风味。MV 方面，人饰演的领主饰演的 office boy，Sam 饰演的保安员及 Tiger 饰演的清洁工，在办室内遇上各式各样的职场欺凌，有次老板不少被蕉皮扇低，要找出原空亦被摆上台。 结果他们定来个大反击，夺回主权，做自己的 boss。拍摄当日泰锐耳，新、e. 造型亮相 M V 的演员们都笑说从未见过如此帅的清洁工，而 Stanley 与保安员的角色身份完美切合，Stanley team 更为大家的一大笑点。四人由麻甩打工仔造型。 转换至西装骨骨的大老板帅气的打扮，令现场工作人员心心眼。直指大家犹如电影《华尔街狼人》中的李安纳度迪卡比奥。虽然认当日身体不适，但依然落力上阵。在拍摄期间，其中一幕要众人肆意破坏办公室，大家也毫不留力。 只见不少被道具被破坏，碎片四处飞弹，十分危险。不过幸好大家也未有受伤，并且以一尺完成拍摄十分顺利。而这个充满黑色幽默的 MV 也完全呈现了吃腐肉的鹰的精髓。陈卓贤、柳瑛婷、邱士俊、邱傲然吃腐肉的鹰 MV 现已。 Mirror YouTube channel, to Mirror YouTube channel, HTTPS. www.youtube.com Tessin C